就学会打架了，怎么回事啊？他们说爸爸，他是不是经常半夜回家？好了，明白。他是不是偷偷接电话？是，那就对了，坏人才这样。不是的，我爸是警察。你骗人，他有警官证吗？没见过。那他有警服吗？没有，一次家长会都没参加，而且他爸还偷偷给人送快递，不会是吧？妈妈，我跟你说个秘密。什么秘密啊？你俩干啥呢？你儿子出息了，你去问吧。爸爸，你到底是不是警察？这还能骗你吗？那你为什么不穿警服？不是所有的警察都穿警服啊，等你长大了就明白了。你为什么要当警察？你从来就不是好爸爸。始于崇拜，终于热爱。平安回来。是，保证完成任务。前程似锦，不负